B B， 过完呢个四千几米嘅山有咩感受啊？冇咩感受。连续过咗两个嘅喎，嗨唔嗨啊？第一个嗰阵时咧有少少反应，第二个咧因为冇停落嚟咧，水就冇太大乜嘢。依家落到嚟呢度咧就基本上都 OK。俊男，俊男，有什么反应？哎，反应好大呀。反应。背不舒服。背不舒服。四肢无力，头晕。走路就像在太空上一样，哎呀，累呀、啊，舒服，心累呀、啊，舒服还是累，累呀、啊，不要不要，阿贵阿贵，第一个山够爽啊，不要讲那么多，第一个山是什么山？第一个山叫是折多山，啊，第二个呢？是那个折特别多的山，第二个呢？折多山，第二个叫咩是什么山口？哇，好爽啊，翻过山口一阵狂咳，屌的，今天屌的。舒服吧，来，今天过了两个山了，今天过了两个山了，以后还有什么海拔4000多米的山？没有了吧？有啊。有。是的。少一点好不好？不好不好，这样多好了，多个山。5000多都没有了吧？你还说看情况，去大本营就有了。还说在，我想，我在考虑一个问题，大本营我不去了，我就在拉萨等着。昨天还说在礼堂住，没有，今天绝对不要杀礼堂。我在想这样子，如果问一下，到时候去你看一下，租一部吉普车去大本营要多少钱？哎，租吉普车我就去。不，我们租一部吉普车就后跑稳车呀。我就坐上面了。租一部吉普车坐后环车，我们把行李所有东西摆上去，就轻装来开的话呢，人就舒服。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给多。你还是走。我们这里的海拔，我们现在的海拔也在3680米左右。3680。对。今天，昨天还在。